曾经我很羡慕把母奶塞满冰箱的妈妈，但自从我知道这件事情之后，我再也不这么认为，甚至觉得很费力、伤神、浪费钱。因为乳房比 AI 还要聪明，可以根据宝宝的月龄制造出适合宝宝的营养，所以母乳越新鲜越好。过度挤乳不止可能喝不完，还要花钱买挤乳袋，占据冰箱很大的空间，而且挤奶的时间可以让妈妈好好的休息，甚至容易塞奶乳腺炎。最理想的状态就是供需平衡，妈妈是最轻松，宝宝也可以喝到最营养最新鲜的母乳。乳房问题找猫乳，让你轻松喂母乳。